这是一个国产的表盘，它是危险僵尸，也就是我们的弹力乳，袋子包装，表盘还挺像的啊，看看能不能转动。哎，还能转动啊！绝缘条，这是黑灰色啊，然后这个地方是比较透明白啊，乳白色，里面还有点闪闪的那个荧光粉。定制拉丝松比啊，还是和我们曾经测过的表盘一样，摁这儿也行，摁这个地方也行。好，两个音效来。好，现在一共有3个音效。这个表盘啊，音效一共就有3个啊，可以说是很少。这里转动也不是特别的顺滑。然后这个地方材质是贴纸啊，就是还是贴纸，花了我22块钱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值的话在评论区打值，不值的话打不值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我是千万无开箱测评实践出真知。